改变命运从锻炼身体开始。为什么这样来说呢？无论是你在事业上陷入瓶颈止步不前，还是你在婚姻和生活的选择当中迷茫左右为难，我们说气旺则财旺。当你进入锻炼，有一个稳定的运动习惯的时候，那带来的第一个后果就是你的财运会好。我们说气旺则财旺，那当你的身体素质比较好，身体比较健康，精力比较充沛的时候，那这时候你的决策会更英明，你的头脑会更清醒，而且你抗摔打和这个抗挫折的能力会更强，你这时候会不惧加班，不惧熬夜，这个无惧上司的白眼，甚至无惧客户的刁难啊！你这个成了打不死的小强。那这里个友情提示一下呢，就是那些性子比较急、说话比较快、相对来说阳性比较强的人，你要选择那些相对舒缓的、比自己身体频率慢一点的运动。而那些比较内向的、相对动作比较慢的、相对更为内向一点的人，他要选择一些比自己的身体频率更快的、更向外的、更冲突的，那甚至是更有对抗性的一些运动。抖音。